又一位了，黄眉莫不是把老朱的旧友都抓来了？是仇人！你这小子有咬我牙印！ 还在这儿啊！啊，老夫没生几口气了，哎呦，疼疼哎！救命之恩无以为报，这个便送与好汉吧。 不消说，定是那老头欺负你了。好汉莫怪罪，我两个是旧相识，他的脾气我再熟悉不过。这老龙神力仍在，就是馋我的丹了，拿去给他便是。哎呦喂！
我还以为你是去找月琼江养老爷了，嘻嘻嘻。自下界以来，日日借酒消愁，本以为再也见不到兄弟们，岂料还能回这画中宝地。 如此避世之所，与众卿饮酒欢会，还去什么鸟尽？喝喝喝，小老弟今日弄点什么？酒酒酒，能成事亦能败事，许谨慎。不出户知天下，不亏有见天道。好汉别来无恙。哎呀，多谢好汉，多谢好汉呐！此地风水极好，最宜炼丹。小神做梦都想回来这里，往后好汉可按时来收取丹药，是为小神答谢之意。 小仙昼夜殷勤，方得此灵药。炼丹如炼心，急不得。吃药，若论出身，更不公道。 现在我等兄弟姊妹往来无碍了，嘿，莫小瞧了我等，这一路的艰难险阻，若是无我等相助，你怕是也难走到头。此地轻易不迎外人，老夫是看你有缘，这才带你进来。 正所谓，好土出好苗，好苗结好果。春生夏长，秋收冬藏，你等着便是。嘿呦，老夫的手艺，尽管放心。如此也好，闲谈物事，老夫且得专心农活。